嫂子，我彩礼20万，嫂子你彩礼1万，那是你不配，你自愿的。另外，公婆给你们做了15年保姆，核算工资150万，属于兄弟俩共同财产，这里面有我们75万，这个钱你要给我。暮雪啊，这些年都是你大嫂在照顾我们啊。我刚进门的，以后我还怎么过啊？我要离婚！老婆，咱们家不缺这点钱，就给弟妹吧，别闹得家里难看。这个家不用分了，我也离婚。喂，中介吗？我有一套婚房，现在立刻挂牌出售。凭什么卖我房子？你神经病啊！你凭什么卖我房子？老婆，你说什么气话呢？弟妹年纪小，刚进家门，咱就当自己的妹妹疼，好不好？你偏心年轻美丽的弟妹，我没意见，但别扯上我。我卖的房子是我买的，我有这个资格卖。林佳慧，我叫你一声嫂子是尊重你，你说的是人话吗？这就是你嘴里的好嫂子？嫂子，你别这样说我媳妇儿，她才刚进门。佳慧，你是做大嫂的，得有做大嫂的样子，可不能乱说这话。暮雪刚进门，你就让家里闹成这样，不合适。我闹的就是你，我一提分家，你占不到便宜就闹离婚，卖我房子，你才是最卑鄙的人。你结婚15年，孩子14岁，不都是公婆帮你带大的？要是公婆没帮你带孩子，你年年都要请保姆，15年算你150万，已经是新请假了。做人得讲道理，公婆出去做保姆赚的远比150万多，我只要一半，我有错吗？弟妹，你没错，别哭了。你嫂子今天心情不好，你别跟她一般计较。走，大哥请你们吃海参鲍鱼，算是给你赔不是，给大哥一个面子，别跟你嫂子计较了。我知道你不想去，那你就在家冷静冷静啊。我们走吧。哎呀，还是我们一家人在一起最开心了。我不知道沈暮雪知不知道，这些年是我养大了小叔子，给他的彩礼和婚房都是我这个嫂子出钱。但我知道周家人个个心里门清。当年我刚进门，我以为我会和周鹏幸福下去，结果就在我结婚后第3个月，公公时常腰痛，没办法继续工作，就辞职在家养着。那一年小叔子才7岁，后来我怀孕了，不识字的婆婆本来让我在家带孩子，结果在工作中推伤了同事，赔了钱。之后她就不找工作了，一直在家待着。我和周鹏出去上班，这些年公公的医药费，婆婆的每月5000的生活费，小叔子的学费、补课费等都是我出的。周鹏每月工资只有4500，根本不够支撑这么大的开销。为了赚钱，我改行做了销售，当了销冠，赚了钱，将一家子搬进了大房子里。后来周远结婚，拿不出彩礼和房子，我心软给全款买了2居室，又给了20万彩礼费。我以为他们会念我的好，没想到新媳妇一进门，全家白眼狼的尾巴露出来了。既然他们忘恩负义，就让他们全家滚出去。这张卡是我给儿子存的教育基金，共100万。周鹏知道密码。喂，周鹏，你立马把我的钱还回来，不然我报警起诉了。大哥比大嫂好100倍，不过大哥你要管管大嫂，别让她养成占便宜的习惯了。我们一家人在外面吃饭呢，别闹了，等我回去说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喂，陈律，是我佳慧，我需要你帮我走财产保全流程，顺便帮我整理离婚起诉材料。好的，没问题。谢谢大哥给我们赞助了5万新婚旅游基金，大哥真好，谢谢啦。谢什么，都是一家人。老公，不早了，咱们回家睡觉。周鹏给你的钱没经过我允许，我是可以起诉要回的。大哥，嫂子这是什么意思？在你们出去旅游前，从我的房子里搬出去。我知道房子是你买的，
本来就该你买，爸妈就因为给你带孩子，才没办法赚钱给周远买房子的。不可理喻，这房子是我花了20万买的，你出这个钱天经地义。房本上是周远的名字，你不怕坐牢的话，你去卖啊。好了，老婆，我求你了，咱弟才刚结婚，你平时也是最疼他的，咱们为他付出那么多，就别计较这一点了，一家人和和睦睦的，好吗？暮雪啊，他就那样，你安心住就好。宝宝，你别气了。哼，谅他也不敢。大嫂，你对我的好，我一直记在心里，希望大嫂消消气。我旅游回来给嫂子带礼物。看吧，你的好，我们家人心里都有数，咱弟记着你的好呢。咱们跟自己弟弟妹妹的就别计较那么多了。深海中那点光昏暗的诱惑。佳慧啊，是不是还没睡？别生气了。当年我生周远难产，坐月子也没吃上一口肉，这么苦也是把他拉扯大了。周远也是懂事的孩子，你也见着他长大，肯定也是心疼他的，对吧，佳慧？我就知道你也心疼他。等周远新婚旅游回来，把房子过户了，都是一家人，就不要分你的我的了。这套房子之前去过户过，但那天我突发阑尾炎耽误了，后来就临近过年，房产局放假，拖到现在都没过户，看来是老天爷在帮我。大家都坐吧，别客气。沈家，还愣着干嘛？还不快去做饭？妈，各位亲戚，实在不好意思，佳慧今天公司有重要会议，抽不开身下厨，大家不用将就家常菜，佳慧早就安排好了。今天全员去刘荣记，我请客。刘荣记人均5000的高档餐厅，光是一瓶可乐就要88块，我都把你卡疯了，我倒要看看你拿什么福气。来，谢谢大嫂大方款待，你应该还没吃饭吧？桌上剩菜我全都给你打包好了，等下跑腿直接送家里去。只要大嫂好好对我，我以后肯定也好好对大嫂。买单。先生，不好意思，你的卡被冻结，刷不出钱，请问你还有其他卡吗？老婆，我们这吃饭要付28万，你怎么把我卡的冻结了？我还怎么付钱？我的卡从今往后再也没有资格刷。你又无缘无故闹什么脾气？今天是暮雪娘家人第一次上门，这是尽待客之道，你能不能别这么不懂人情世故？待客之道，周鹏，我爸妈在世时何曾受过你们周家的待客之道？我爸妈来探望，你们用萝卜干稀饭招待，如今你却为沈家亲友豪掷28万宴席，这就是你的双标待客之道。哥，你打完电话没？我们全家接下来要一起去巴厘岛旅游。行了，别揪着旧事不放，我刷自己信用卡就行。我带全家去巴厘岛散心，你在家好好冷静，别再不会有下次了。你们偷走我的体面，算计我的付出，那我就把你们凭空偷走的东西全部收回。这房子已经卖了，全搬走。妈，你脸色怎么这么差？是发生什么事了吗？还有爸爸呢？爸爸有事来不了，走，妈妈接你回家。大嫂，你什么意思？为什么拉黑大哥电话？我们全家滞留国外回不去了，所有卡都用不了，赶紧恢复境外卡权限。你可以问问你大哥，有没有收到法院财产保全和起诉通知？对了，告诉你一声，给你们住的那个婚房已经被我卖了，
你们能不能回来，我可不管。林佳慧，你凭什么卖我的房子？你要是真敢卖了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好过。就凭你，先好好想想，你们一群人怎么从国外回来吧。妈，我能理解你，我也站你这边。我已经长大了，家里的事你可以跟我说，我是你儿子，我靠得住。从今天开始，就我们母子俩过全新的生活。好吃吗？好吃。你们是？这套房子我已经全款买下，手续齐全，产权现在归我。喂？喂？妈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别问了，大平层也被他卖了，2套房子全都没了。林佳慧，你出来！我一直真心把你当亲大嫂，你怎么能这么狠心？天底下哪有你这样的儿媳妇，一声不吭就把家里房子全卖了？佳慧啊，你怎么能干出这种丧良心的事儿？林佳慧，你凭什么卖我的房子？我要报警抓你！凭那是我的房子，我卖我自己的房产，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指手画脚、肆意干涉。嫂子，你怎么能动手打暮雪？佳慧，别闹了，事情闹大，对你一点好处都没有。我知道你不高兴，我这次私自请他们旅游不对，我下次再也不这样了。都是一家人，抬头不见低头见，别揪着不放。这事儿说到底是你闹得过分，你给弟妹2口子道个歉。那套小2居他们住得起，我们再出钱给他们换个大3居，行不行？这事儿就此翻篇。没有我们，只有你。周鹏，你没收到法院传票和信息吗？我已经正式起诉离婚了。你还要闹到什么时候？非要在外面丢人现眼是不是？你不为自己想，也要为儿子考虑。孩子这么大了，你非要闹得家破人亡。够，这婚同意离。佳慧，你到底抽什么风？好好的安稳日子不过，你非要折腾到底，要闹哪样？小远刚结婚过上好日子，你就处处挑事儿，你就是见不得小叔子2口子安稳度日。二话不说卖掉家里房子，还要闹离婚，你脑子里到底在想什么？你就是纯粹见不得我好，你就是个混蛋！你想让你们2兄弟都围着你转，所以你故意处处针对我们，逼我们过不好日子。你们要是专程来公司吵架闹事，我没时间奉陪。报警！你还敢报警？该报警的是我，是你偷偷卖掉我的房子，违法不讲道德的人是你，我都要看看警察来了抓谁！你的房子，你倒是说说你哪来的房子？没错，你们住的那套婚房全款是我出的。我原本真心实意打算无偿过户给你们小2口成全你们，可我掏心掏肺对待你们一家人，换来的就是一群白眼狼得寸进尺肆意拿捏。既然真心换不来真心，那我就收回所有付出，从此和你们周家彻底断绝所有关系。
什么意思？房子根本没过户到我们名下。周远，我告诉你，这套房子要是落不到我们名下，我立马跟你离婚。老婆，你别冲动，你给我一点时间，我肯定能解决。我们绝对不会没有房子的。周远，我真心实意把你当亲弟弟疼了15年，掏心掏肺兜底你的人生，你就是这么回报我的？嫂子，你对我的好，我从小到大一直都记在心里，从来没忘。我真的没想到你会因为这点事生这么大的气。你没想到，沈暮雪上门逼我给75万保姆工资的时候，你全程沉默，默认纵容，这就是你记着我的好。你从小到大吃我的、穿我的、住我的，从小到大所有学费、生活费我全包。你功课跟不上，是我熬夜手把手辅导你做题。你长大成人、娶妻买房，所有开销全是我一手操办。我掏尽真心和积蓄扶持你15年，结果呢？你结婚第2天就跟着你媳妇儿一起逼我，张口就要75万所谓保姆薪资，说爸妈帮我带孩子，伺候我，这笔钱必须分你们一半。佳慧，你闹够了没有？都是一家人，算什么账？有意思吗？谁跟你是一家人？你是耳聋还是听不懂话？我最后明确告诉你，这个婚我离定了。你疯了！你敢动手打我儿子！我打的就是他，怎么了？大家都冷静一下，不要拥挤。同志，别的都不用调解，我只要算账。今天必须当众算清楚，这15年到底是谁一直在占便宜，谁一直在默默付出？爸，你这15年从未外出工作，常年腰酸病痛，身体不适无法务工，常年靠喝中药调理，频繁就医复诊。你15年所有医药费全部由我一人承担，每笔都有正规票据，平均每年医药费高达8万。哼，爸吃的是金子做的药吗？每年8万，你把我们所有人都当傻子糊弄呢。你现在去我新租的房子，书柜最下方的储物柜里有2整袋发票和账单，全部帮我拿过来。路程很近，5分钟就能到，快去快回。所有账目凭证全部有据可查。妈，你15年不工作不是为了帮我带孩子，是你吃不了打工的，找不到合适工作。你唯一一次打工洗碗，与人争执推倒同事，5000赔偿金也是我替你掏的。你常年照顾生病公公和亲生儿子，顺带看孙子，何来保姆一说？这15年我每月固定给你5000生活费，周远所有学费10几万补课费全是我承担。后期怕你们拮据，我还将生活费涨到每月8000。天底下没有薪资这么优厚的保姆。我这也是没办法呀，都是一家人，低头不见抬头见，你何必算得这么清楚，这么计较？15年一直默默付出，事事退让的是我。如今我不想再吃亏，不想再无偿付出，就成了我计较。这满满2袋，全部是这些年的医药费、生活开销、学费凭证，每一笔都真实可查。周鹏这些年薪资微薄，前10年月薪4500，后5年月薪6000，这点收入根本撑不起一大家子的日常开销和养老医疗。沈暮雪，你本身就是做会计出身的，核算账目对你来说不算难事。今天你当众帮我们好好算一算。这家人真太没良心了！林总这么多年任劳任怨，真是仁至义尽了。换我早就彻底抽身了，谁能忍这么久啊？林总太善良了，妥妥的白眼狼一家，还好意思开口要75万保姆工资，脸皮也太厚了。难怪林总年年拼销冠，摊上这么一家人根本靠不住，只能靠自己。老婆，
这么多年你为这个家的付出，我全都看在眼里，心里一直都感激你。这次是我错了，我给你诚恳道歉，以后绝对不会再发生这种事儿。你别生气了，好不好？佳慧，这些年你辛苦，我们心里都清楚，都是一家人，有矛盾说开就好，别一直搁在心里。是啊，儿媳妇，妈这么多年对你最满意了，你可千万别记恨我们。我不需要你们的道歉，从今往后，只求你们一家人离我越远越好。嫂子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没跟暮雪沟通清楚，才闹出这么多误会。嫂子，你大人有大量，别跟我们计较，再给我一次改错的机会，好不好？这些都是你们周家以前的破事儿，我那时候还没嫁进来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。周鹏转给你的那75万，我已经正式起诉追回，不用我跟你废话，法律会判你全额返还。就算你拒不兑还，这笔钱也会算作离婚分割的抵扣款项。同志，你们管管他，我家里没人，他私自把我婚房里所有东西都清走了，我屋里全是品牌家具家电，还有很多贵重私人物品，我要求他全额赔偿。我早留好了凭证。这是当天搬家全程一镜到底的录像，全程有物业和第三方人员在场见证。你们婚房里的所有物品，我全部完好无损搬回了城中村老房子，无件没偿。对不起，是我们错了。你们不是知道错了，你们只是怕失去我这个源源不断为你们兜底的取款机而已。还有，我儿子全程知情所有事，他明确选择跟着我生活，该说的我已经说完了，剩下的法庭见。快打120，快！喂，120吗？我爸晕倒了，快来人啊！佳慧，你爸以前每次做手术、住院都是你跑前跑后忙活，你再跟着去一趟好不好？离婚案马上就要开庭，你们周家的事儿从今往后跟我没有半点关系。下午不是还有重要客户要面谈吗？我们准备一下，准时对接。我爸现在生死未卜，我身上1分钱都没有，你非要这么绝情吗？你是没钱，但沈暮雪有。你之前转给他的75万足够救命。走吧，去对接客户。那10万特效药必须马上用，再耽误就来不及救人了！快让我去把钱拿出来！先把那75万拿出来救爸，人命关天！凭什么让我出钱？这是你们周家的事儿，我刚结婚，凭什么替你们承担医药费？林佳慧先出一半，不然我1分钱都不会拿。还有，婚房没过户就是骗婚。周远，我告诉你，1个月内你必须给我买一套3居室，不然我立马跟你离婚。错过了最佳用药和抢救时间，病人抢救无效，宣布死亡。佳慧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原谅我这一次。我爸走了，求你以长小的身份送他最后一程。恩怨是大人的事，他是你爷爷，你愿意去送最后一程吗？
原告林佳慧诉被告周鹏离婚纠纷一案。原告掌握的周鹏离婚纠纷一案，今日依法开庭审理，双方当事人需如实陈述，不得虚假供述。听清楚了吗？听清楚了。听清楚了，法官。原告陈述你的离婚诉求及财产分割主张。审判长，我方当事人林佳慧与被告周鹏婚姻感情彻底破裂，已无任何和好可能，符合法定离婚条件。关于夫妻共同财产分割，我方有明确举证与合法主张。婚姻存决期间，我方当事人绝大部合法收入、房产增值经营前提下，转让至婚生子女名下，属于合法赠与，不纳入本次婚内财产分割范围。审判长，我方当事人认可双方感情破裂，同意离婚，但我方认为，原告将大额婚内财产无偿转让子女，属于恶意转移夫妻共同财产，严重损害被告合法权益。我方坚持主张依法对半分割双方婚内全部共同财产。首先，我方当事人对子女的财产赠与均为长期合法规划，并非临时转移财产，手续完整，流程合规，具备完整法律效力。其次，被告周鹏在婚姻存续期间存在大量个人非理性消费、个人债务，并未用于夫妻共同生活、家庭共同开支，依法属于被告个人债务，应由其个人独自承担。什么个人债务？我那些都是人情往来、家庭开销，凭什么算我个人的？证据显示，被告在婚姻存续期间私自宴请女方亲属，单次消费高达28万元。该笔消费未经原告知情，未经原告同意，不属于家庭共同生活支出，属于被告个人自愿馈赠、个人社交挥霍。除此之外，被告私自出境旅游，透支信用卡60万元，全部用于个人游玩、个人享乐，无任何家庭用途。以上两笔合计88万元巨额债务，均为被告单方个人消费，与家庭无关。我那是为了家庭和睦，是为了亲戚往来体面，怎么能算我个人的？为了家庭和睦，你挥霍28万请沈暮雪娘家人吃饭，透支60万出国潇洒的时候，家里所有开销，老人医药费、孩子学费、周远所有支出，全是我一个人承担。你享乐挥霍的时候，何曾考虑过家庭和睦？现在欠债还不上，就想分割我辛苦赚来的财产替你还债。被告因个人挥霍欠下巨额信用卡债务，无力偿还，因此试图通过分割婚内财产抵扣个人欠款，主观恶意明显，诉求不应被法院支持。我方结合全部流水、凭证、转账记录，综合认定，被告唯一可参与分割的婚内权益，仅为其单方转账给沈暮学的75万元款项，其余财产均不满足分割条件。审判长，我方不认可。原告多年收入极高，远超被告，家庭绝大部分财富均由原告创造，即便被告有消费，也应当共同承担。双方代理人、当事人安静。法庭已完整听取双方陈述、举证、质证。原告林佳慧将婚内合法财产赠与婚生子女，手续合法、真实有效，不属于恶意转移财产，依法予以认可，不纳入夫妻共同财产分割范围。法官，那我这么多年白忙活了，我什么都分不到，这不公平！法庭依法认定，本案可分割夫妻共同财产权益，仅限被告转账交付给沈暮学的75万元款项，其余诉求不予支持。座上，双方感情彻底破裂，准予离婚，财产分割按照法庭认定结果执行。关于原告林佳慧另案起诉被告周远20万元彩礼返还纠纷，本案当庭同步通报判决结果。经查实，该笔彩礼属于原告个人出资，被告周远无合法依据占有，理法应当全额返还。法官，周远刚上班1个月就几千块工资，他哪里拿得出20万？这根本不现实。法律判决只看事实与证据，不考虑个人经济困难。
被告周远善无一次性偿还能力，准许分期履行，按月从其工资收入中强制划扣，直至全款还清为止。本案审理均结，判决生效，退庭。你当初纵容家人肆意索取，挥霍无度，心安理得消耗我的付出的时候，就该想到所有后果终有一天要自己买。孙子，你劝劝你妈，让她回来吧，这个家不能散啊！奶奶，我爸妈已经离婚，过去的事都结束了，请你们不要再打扰我妈妈的生活。不，哎，我考得不错。好儿子，走，咱们回家。过往恩怨，是非报应，从此与我无关。佳慧，我们家条件你也清楚，能凑出酒席钱已经掏空家底，彩礼实在拿不出多少，委屈你。你放心，以后我们一家人好好过日子，绝对不会亏待你这个好儿媳。这可怎么办？他爸彻底下不了床，家里唯一的收入没了。餐馆老板太刻薄，同事也处处刁难我，这活根本不是人干的。妈，别气了，辛苦就不干了，我养得起家里。只不小心泼了热汤，人家要5000医药费，家里1分钱都拿不出来呀。我去取，这钱我来出。小孩子贪玩很正常，长大了自然就懂事了。佳慧，你别逼得太紧。小远是我们最小的孩子，不能这么早就辍学打工啊！佳慧，你帮帮他。我给他报私立高中，学费我来出。在外好好读书，照顾好自己，缺钱随时跟我说。嫂子，你比亲人还亲，我以后一定好好赚钱报答你。病人情况危急，需要立即进行手术，费用大概需要20万。这几天可把我累坏了，日夜伺候老伴儿，真是熬人。我爸妈过来，你们就用这个招待他们，一口荤菜都没有。都是一家人，没必要讲究这些虚礼，太见外了。小远好不容易遇到喜欢的姑娘，可我们家买不起房，拿不出彩礼，婚事要是黄了，他这辈子就完了。嫂子，谢谢你成全我的婚事，我这辈子都记得你的恩情。嫂子，你人真好，又大方又善良，真的辛苦你了。
娶我，害我一辈子困在这种破地方。还有你们，当初握着75万救命钱不肯拿，现在落得这种下场，活该！我这辈子从没受过这种苦，以前在家干干净净享清福，现在天天伺候人，累得浑身是病。都是我活该，当初是我瞎了眼，辜负唯一真心对我们家的人。1分钱没有还怎么扣？以前多风光的婆家，靠着儿媳吃香喝辣，现在落到这种地步。这样不行肉，真是自找的。看到吗？要是当初没听他挑拨，好好对大嫂，我们家也不会家破人亡，一无所有。佳慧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看在儿子的份上，你回来好不好？救救我们一家人。带走吧。孙子，你帮奶奶求求你妈妈，我们真的知道错了，让她回来吧。奶奶以后再也不贪心了。奶奶，路是你们自己选的，后果只能自己承担。我妈妈已经开始新生活了，请你们不要再打扰她。好久没带你来放风了，以前工作忙，没能陪你那么多时间，你怪妈妈吗？不怪的，我知道妈妈很辛苦，何况现在你不是有大把的时间陪我吗？你现在条件这么好，要不要再找个伴儿？往后有人陪你，随缘就好。婚姻从不是人生的必需品，自己安稳自在，比什么都重要。他们现在的日子，是自己贪心思换来的结果。我们过好自己的生活，就是最好的结局。及时止损，舍弃烂人烂事，往后余生风和日暖，安稳自在。妈，你慢点走，不用急。我们今天慢慢逛，好好看看风景。好久没有安安稳稳看过春天的山了。以前每到开春，家里永远有忙不完的琐事。以前是你一直在为别人活，往后的春夏秋冬，我们只为自己活。妈，你看这片江，多开阔！以前家里那些鸡毛蒜皮的糟事儿，放在这么大的山河面前，根本不值一提。是啊，人困住自己的从来不是生活，是执念。
以前总想着凑齐一个完整的家，一再退让包容，最后才发现，勉强的团圆，不如坦荡的独处。秋天是收尾的季节，所有不好的过往，也该跟着落叶一起落幕了。15年的付出与委屈，纠缠与内耗，到此为止，彻底翻篇了。妈，你看我拍的照片特别好看，这片白雪干净的好像能洗干净所有烦心事。我偶尔也会听老家熟人说起周家的近况，奶奶后悔，叔叔落魄，沈暮雪常年卧床，大伯日日悔恨却毫无用处。所以妈，我们不用同情，不用回头，更不用遗憾，我们好好过自己的安稳日子，就是对过往最好的告别，也是对他们最公正的结局。山河看过，四季看过，才发现之前的人生不过世间一粟。从此我的未来宽广，充满希望。妈，这家咖啡味道还是一如既往的好，难得下午有空，好好放松一下。是啊，忙完手头的事儿，能这样安安定定待一会儿，就很知足了。原来，安稳日子从来都是他撑起来的。家里重担，老人病痛，家里琐事，以前我从来都不管，全丢给他一个人扛。现在我终于体会到有多难，可一切都晚了。不要心狠手辣，就是沈暮雪，你不服要！我真是蠢。放着那个为我撑起一片天的女人不珍惜，亲手把自己的好日子彻底做没了。